靓仔。哇，这反的这么准吗？入色条的语法色条看好了。哎，有什么问题吗？怎么不相等呢？注意看，因为力量大，库边产生了凹陷，凹陷的回弹会给球一些反向的力，所以想要大力秀一杆时，需要适当的向左多瞄一些。不要紧张，小伙子。看到没有啊？这怎么练的？能不能教我？我加班1星期。你说了啊？可以，来。首先，先在对面库边上找到这4个点，分别放上翘粉，每2个点之间距离16.75厘米，分别对应这边的4个点，每2点之间的距离是33.5厘米。先看一下4号点位对应的这条线，目标球无论在这条线的哪里，都可以对着4号点小力击打，就能翻进中袋。这个需要靓仔们大量的训练这4条线，每条线至少训练100次以上。想练成翻袋神功，可不是眼睛看会了就行，而是要将它们牢牢的刻在本能里。这就像给你加装了4把尺子一样，任何目标球在桌上，只要看一眼就知道用哪条线作为参考线。好，接下来如果目标球不在这4条线上怎么办？很简单，如果只偏离线的左侧一点点，理论上这条线才是进球线，但是我们只需要加大力量，瞄准3号点打就可以了。还记得吧？大力会缩小反射角，这个球理论上这条线才是进球线，但是它离左侧的2号参考线有点远，所以需要更大的力量去瞄准2号点位，同样也能打得进。现在明白这4条线的重要性了吧？想要系统学习台球技术，记得一定要去看我主页置顶的第1条视频。下课，靓仔。台球中最常见的6条走位线路。线路1，白球在这个角度，推杆一库是最常用的走位线路，一般击打在中心点附近区域，只要力量小，白球就能直直的弹一库上来，叫到黑球。线路2，想要让白球走出中杆一库的线路，实际的击打点位要从中间向下一点，来抵消这段摩擦力，才能顺利走到黑球的位置。线路3，目标球角度向左，黑球在右侧，推杆的走位线路会比较靠左侧。此时就需要稍微发点力，击打白球中低点位，白球就会按照这条线路2库叫到黑球。线路4，目标球打中袋，黑球在右侧，就需要用到这条走位线路，白球会吃3库后到达这块区域。线路5，遇到这样的球形，推杆的线路被阻挡了，此时可以用低杆横抬的线路来校位黑球。线路6，这个球形想要走位黑球，直接推杆会容易碰到障碍球，需要用到一个高级的杆法，中低杆右塞吃3库走位，这个杆法会比较难，需要有扎实的基本功才能做到。想要系统学习台球技术，记得一定要去看我主页置顶的第1条视频。下课，靓仔。加赛的5个小技巧，最后一招也太神奇了吧！技巧1，这个球形白球被完完全全的围死了，没有任何线路可以解到黑球。别急，这里还有一招，抬高杆尾，朝着库边小力击打左塞点位，白球上库后会产生一个小小的弧线，拐弯将黑球打进。没完全学会前，可千万不要乱用啊！技巧2，反向走位，遇到这种角度球，打进红球后，白球会往左边走，叫不到黑球。想走到这个位置的话，需要用到特殊技巧，立高杆尾，打在低杆右塞的点位上，即可叫到黑球。技巧3，中袋加塞，这个球形想要走位黑球的话，越大力加塞就越走不过去，可以选择小力高杆左塞，就能轻松的走到黑球的位置。技巧4，长扎杆，这个球形想要击打黑球几乎不可能，但你只要抬高杆尾，瞄准库边方向，击打白球的左塞点位，白球会先让库边凹陷，带着左旋转碰到第2库，接着产生一点点弧线绕过这堆障碍球，将黑球打进。再来看一次正常速度的示范，非常好用。技巧5，遇到像这样的球形，球特别直，想要走位黑球，可是后方又有一颗球阻挡，打低杆会直接撞到。此时就要用到扎杆塞球，立高杆尾，击打中低杆左塞的点位。接下来见证奇迹的时刻。想要系统学习台球技术，记得一定要去看我主页置顶的第1条视频。下课，靓仔。在高手眼里，这种出杆发力一看就知道是新手。为什么高手的发力看起来会那么舒服，有种莫名的爽感？接下来1分钟教会你职业选手的发力技巧。我们手臂有3段部位能产生速度，大臂的上下、
小臂的前后以及手腕的前后。如果这3个部位衔接的不好，球杆的速度不会叠加，反而会抵消。最常见的出杆是小臂向前摆动时，大臂跟着向前，这会让小臂失去了发力的支点，就会感觉出杆没速度了。同时，球杆尾部压低，杆头就会上翘，力量的方向也会变得向上挑，而不是水平朝前。如果在小臂朝前摆动的同时，由大臂先带动手肘支点向上，它就会极大的给小臂提供充足的支撑，而向上提的这一小段速度也会被小臂衔接过来，变成朝前的速度。此时你会感觉到球杆变重了一样。如果在回杆时能将手指打开，手腕向后翻，那么在球杆快要接触到母球前，手腕顺着小臂的力量向前翻转，你就会瞬间感受到这次的出杆发力既轻松又扎实，球杆整体也是水平朝前的，获得前所未有的穿透力。实战应用，太硬了，穿透，使劲啊！快点，太硬了，这个能钻进去，给你200，你多加200。想要系统学习排球技术，记得一定要去看我主页置顶的第1条视频。下课，样仔。打球时间长的兄弟啊，应该都知道，强烈高杆要远比低杆要难打，用处有很多。比如这杆需要跑长途3库进行较位黑球，如果你不会这个技巧啊，很有可能就会输掉这局了。而新手以为的高杆，其实只要力量轻都会往前滚，但是强烈的高杆是具有很强的前旋转，这就需要击球的点位足够高，出杆的速度足够快。新手打高杆时，以为手架架得很高就可以让高杆变得强烈，可结果却不是。还有些人在打高杆时会把杆头刻意的拿高，原本杆头碰到母球的瞬间，本身就会给杆头一个向上的力，如果你再把杆头向上拿起，这个力量就会被卸掉了，无法形成强烈的旋转。正确的是应该能让杆头持续压着母球向前，这样就能将向上的力转变成向前的旋转力，高杆效果瞬间变强烈。平常练习的时候需要记住这几点：将手架支点架到与击球点一样的高度，略微放低后手，使球杆完全与球桌平行。在出杆时，记住一定要将大臂向上提一小段后，小臂再开始加速，这样出杆才能足够平顺的把击球点位给它打扎实了。在打母球之前呢，一定要先进行空杆训练，找好球杆穿透出去的最终位置，就是这里。每次出杆要感受一种杆头向下点的感觉，每5次空杆练习就可以打1次白球了。反复训练后，你的高杆就一定会变得非常强烈。下课。高手在打球时，脑子里都在想些什么呢？为什么他们可以想让白球去哪就去哪，而你却是白球爱去哪就去哪？尽管你现在只能打进一些简单的球，但你一定要有走位的意识。举个例子，这个球很简单，如果没有走位意识，只想着打进它，白球就会往前滚一点，停在了这里，结果没法去打黑球，只剩下一个蒙圈的你。如果时间倒流，你有一点点走位的意识的话，打之前把手架放低一点点，还是一样的力度打出去，白球就会退回到这里，这样黑球是不是简单了很多呢？想要成为高手，就要做跟高手一样的事情。每次击球前都要先想好白球要停哪里，而白球的位置取决于3个因素：角度、力度、击球点，其中任意一个因素发生了变化，白球停的位置就会随之改变。往往有些靓仔打球有些水平，当手感来了就没有严格的去思考白球的位置，结果越走越差，失误率不断的增加。想成为真正的高手，必须每一杆都要思考角度、力度、击球点，只有这样才能不断的提升走位的精准度。接下来我们深度剖析一下这3个因素分别对白球产生了什么样的影响。白球的击球点有无数个，击球点位大致分为3个高度：纯高杆、中杆、纯低杆。在训练白球走位线路时，需要先固定其中2个因素：角度和力度，分别训练这3个点位的白球线路。击打中杆会定在原地，直线球击打纯高杆会笔直向前，击打纯低杆会笔直向后。白球向左挪动一点点，形成了一个大约为10度的角度。击打高杆，白球会向斜前方；击打中杆会沿着进球线路90度的方向横移；击打低杆，白球会向斜后方。好，继续向左挪动一点点，形成一个大概15度的角度。击打高杆，白球向斜前方的角度会变大。中杆同样是沿着90度的方向横移，但距离跑得更远了。击打低杆，白球向斜后方的角度也会变大。看完这些，我们似乎感受到了一些规律了。来测验一下，这个球形角度大约为20度，白球现在想停在这个位置，我该用什么杆法呢？暂停5秒，思考一下。
没错，就是打在纯低杆的点位上，白球会向右后方撞击到库边，再向上走，掉到黑球的位置。那么这个球型呢，有2种解决方案。第一种杆法是用中杆，沿着90度的方向，经过库边反弹后到达这里。第二种用中高杆，经过反弹后钻过黑球的缝隙到这里。接下来的3颗球，大家都思考一下，每一杆走到目标位置都需要用什么杆法和力量，一定要认真思考。对待台球，我们始终要保持一颗敬畏之心，无论这一杆是简单还是困难，打之前都要先想好要停的位置，预备好力量和击球点位，这样才能不断的提高走位的精准度。好了，这节课就先讲到这里，关注老王带你学习更多台球技巧。下课。当你精准打进一颗关键球时，那种感觉直接爽到了脚趾头。不过大多数人遇到这种球往往会心生恐惧，进球率非常低。这节课教大家5种方式来轻松应对关键球所需要的准度。第一种，后程加速法。大多数人的后手由于没有经过职业的训练，往往稳定性比较差，所以很容易在关键球的时候发力变虚。而后程加速法就很好的解决了这点，在准备出杆时放松小臂，先对球杆方向进行引导一小段，再开始加速送出去。在引导的这段过程当中，要始终用余光感知这根球杆顺着视线焦点的方向进行引导。引导完成后，其实就意味着你已经锁定了球杆的方向，这时无论你如何加速都不太会偏离这个方向了，力量也会特别扎实。第二种，试击法。在运杆时就带着准备好的力量去运杆，感觉白球就像消失了，在脑海中感受球杆延伸出去的方向，不断感知手臂肌肉动作的先后顺序，每一次朝前运杆就仿佛已经完成了一次出杆，这就叫做试击。从多次试击的感觉中找到最好的那一次，杆头稍稍在白球前停顿一下，利用刚才试击对动作的残留记忆，非常本能的把球杆拉回送出。这个方法很多职业选手都在用。第三种，摁杆头法。关键球出杆，由于心里害怕，特别容易有轻微的左右偏移，所以在出杆前需要给下意识注入杆头向下摁的念头，想着杆头朝着进球点位下方出杆，就能很容易将杆头从原来的左右波动限制在纵轴的上下波动。然而上下波动却不会影响白球的方向，出杆的力量反而更加扎实了。第四种，拉短送长法。还有一些手架不是特别舒服的情况下，长距离回杆容易后手不稳，此时就需要缩短回杆距离，但是缩短回杆就意味着力量容易变小变虚，所以在出杆时就要尽可能的延长出杆来获得加速的穿透力。对于需要精准控制白球位置的球型也非常好用。第五种，这个黑球非常难打，你只需要趴下去大力打一杆，蒙死他！你他娘的还真是个天才！下课。